哟，这个角度太911了。这个内饰的运动氛围还挺足的呀。哎，等等，这小红按钮是干嘛的？模式啊，专注为什么我突然感觉这个氛围这么熟悉呢？今天来到店里，咱们来看看欧拉的新车闪电猫。其实我一直对这台车挺感兴趣的，主要是因为这台车实在是长在我的审美点上了。之前呢，我也带大家看过欧拉的芭蕾猫，那台车的奇葩指数啊，绝对是中国汽车史上无出其右。如果没看过我之前视频呢，建议大家点进去先看一看。不敢说是颠覆三观啊，但是别吓着您是真的。闪电猫给我留下的第一印象就是整台车看起来薄里薄气的，车头呢看起来像保时捷的911，如果这个大灯做的再扁一些，再正圆一点的话，那就更像911了。但不得不说啊，人家这个大灯的设计看着还是挺好看的，内建结构非常的丰富。如果说车头是神似的话，那么这个车尾跟侧面简直是形似老款的保时捷帕纳梅拉。大家觉得就这个相似的程度呢，你能给到几颗星？哎，你说保时捷自己怎么没想到把自己的两台车缝合一下呢？就这个结果来说啊，我觉得闪电猫还是非常好看的。那么你们觉得这个车的外观设计能给好评吗？内饰部分的设计我是要给个好评的，它就像把这个概念车的设计直接放到了量产车里，这个气质感跟豪华感啊，真的是拿捏的稳稳的。就比如说这个别有用心的小杯架，按下去跟弹上来这种阻尼感真的是很出色呀。咱们开头说到的这个红色的小按钮啊，是它这种运动模式的快速启动方式。设计不错啊，但是不得不说这个音效实在是，这还没完啊，后边还有更奇葩的啊！它这是可以开车内声浪的是吧？就是它有一个声浪模拟哦，这不比您在网上买的声浪模拟器强多了，人家还自带啊！言归正传，就这套内饰风格来讲的话，大家觉得好看吗？能给打几颗星呢？至少我觉得整体表现还是不错的，而且没有明显的抄袭和借鉴的痕迹。进入到后排，腿部空间表现不错，但是呢，这个坐垫有点短，而且地台比较高，有一种坐马扎的感觉。虽然整车已经采用了全玻璃车顶，试图为后排的乘客多掏出一部分头部空间，但是我180的身高坐在后排，哎呀，这个头部空间确实也不太充裕啊。只能说纯电动加上轿跑的设计对后排乘客呢确实不太友好。下边要装电池，地台就高，又得做溜背造型，为了好看也是要牺牲一部分的，有得有失嘛。就当前这套外观内饰的设计而言呢，您能给打上几分呢？从我自己的角度来看的话，我是能够给打一个高分的。相比芭蕾猫，它看上去少了一些哗众取宠的设计，迎合了大众的胃口。这台车本身呢，也是一个完成度非常高的一个产品。欧拉闪电猫的上市要等到10月底，所以我们现在手里啊数据并不多。已知的数据是，这台车高低配的车型会采用60或80度左右的电池组，拥有2驱或4驱的布局，续航里程呢在500到700公里左右，售价区间有可能来到21到28万之间。动态部分的试驾我们会在新车上牌能够上路之后第一时间呈现给大家。喜欢这期节目呢，希望您能够给一个3连支持一下，如果没给我点关注的，也希望您能够给点个关注，这一点对我真的非常重要啊！谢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